大家好，又到了每周的全球军事资讯时间了。大兵总结了一下近期发生的重大事件：俄罗斯卡卢加机场发生爆炸，德国再次向乌克兰援助军事武器，通用公司发布了下一代艾布拉姆斯坦克概念图。话不多说，咱们直接进入正题。就在10月7号，俄罗斯卡卢加州州长向外宣称，一架来自边境方向的无人机坠落在了沙伊科夫卡军用机场后发生爆炸。不过这次爆炸并没有造成人员伤亡，机场的基础设施和设备也没有受损。目前已经设立调查小组在现场工作，以此确定事件的原因和情况。这里值得注意的是，卡卢加距离莫斯科仅为170公里。关于这则消息呢，大兵总结了3点：其一，来自境外，意味着该无人机并不是俄罗斯自己的，而境外呢有可能是乌克兰，也可能是其他国家。其二，军用机场，这说明该无人机的目的是很明确的，就是要对该机场的设施或飞机进行摧毁。同时，由于其靠近莫斯科的机场，也有着一定的威慑作用。简单来说，就是我既然能够打击前线地区的军用设施，那么俄罗斯内地以及莫斯科也不成问题。其三，坠毁并爆炸。至于是自己坠毁还是被俄军击落的，只能说都有可能。自毁的话，目的就是要引起爆炸，而对机场的军用设施进行摧毁；而被击落呢，则说明了被俄罗斯发现了。虽然发现的确有点晚，都飞到目的地了才被击落，侧面反映出俄罗斯防空确实有点问题。其实，在该机场爆炸事故发生过后不久，网上就传出了一张被击落的 TB2 无人机照片。但是照片中的这架无人机呢，实际上是2年前在卡拉巴赫被击落并拍摄的。根据现今的消息推测，不能排除乌军操控该无人机袭击俄罗斯内地的可能性。毕竟在过去几个月以来，克里米亚的军用基地和机场就曾经多次发生爆炸，其弹药库、大桥等重要设施上也经常被袭击。就连俄军黑海舰队的基地也时常受到乌军无人机的打击。总之呢，这次爆炸虽然没有造成什么损失，但是意义却不一样。该地距离莫斯科那么近，也算是对俄罗斯的另一种震慑。就在10月2号，根据路透社的报道，兰布雷希特在敖德萨的一处地下碉堡内会见了乌国防部长列兹尼科夫。交谈期间，他向媒体表示，在数天内，德国会向乌军提供极为现代化的 IRIS-T 防空系统，对于防御俄军战机和无人机有重大作用。其实早在5月份，德国就开始考虑是否向乌军提供这个 IRIS-T 防空系统，因为该防空系统价格可不便宜啊，一套的造价就高达1.5亿欧元。而一套 IRIS-T SLM 包含3辆导弹发射车、雷达车、指挥车，主要是用于击落敌方的战机、直升机和巡航导弹，极限射高为20公里，最远射程可以达到40公里。而 IRIS-T 防空系统对于现今的战场影响实际上是非常大的。作为一款可以攻击高度20公里内敌军战机、直升机以及无人机的全方位防空系统，它的存在可以让乌军的海马斯火箭炮系统得到来自防空系统的有效保护，能够提前察觉并打击俄军的无人机。海马斯作为乌军最有效的远程打击武器，一旦与 IRIS-T 防空系统形成配合，就能让俄军针对海马斯的打击能力降低到较难以接受的程度。至于 IRIS-T 使用的防空导弹，是一款基于战机用红外制导格斗飞弹进行改造的，也就意味着该导弹在打击目标的过程当中，并不会引起敌方战机雷达接收告警系统的警告。如果俄军在战场上飞行的战机或者攻击机没有配置红外、紫外线警告器的话，其飞行员根本不可能知道自己正在遭到该防空导弹的袭击，可以对俄军部署在战场上空的大多数飞行器构成致命威胁，从而让乌军夺回一部分的控制权。除此之外呢，在同一天，德国国防部长还向外宣称，德国、丹麦以及挪威已经就购买斯洛伐克生产的16辆 Zuzana 2自行榴弹炮达成协议。该计划的总金额达到9200万欧元，将会在2023年开始向乌克兰交付。而该火炮又名祖扎纳2，是在达纳自行火炮的基础上改进而来的。整体呢依然继承了达纳自行火炮的基本结构布局，车辆布局依然是前部为驾驶室，中间为战斗舱，后方为动力舱。发动机采用了一台拥有440马力的泰托拉 T3B 928.70柴油发动机，比之达纳的机动性是提高了不少。其主炮采用了一门52倍镜的155毫米榴弹炮，炮管长度约8米，整体重量接近1.9吨，配置有标准炮口制退器和先进的后座装置。
炮塔内能够携带40发炮弹，其自动装弹机能够让火炮拥有6发每分钟的射速，即便是装弹机故障也能手动装填，最远射程可以达到41公里，拥有多发炮弹同时弹着的能力。安装有先进的通信系统和火控系统，并且配置了卫星导航设备。其炮管上方安装有一台小型雷达，能够测算炮口初速度，并将数据反馈给火控系统。其实早在今年的6月初期，斯洛伐克就签署了一份合同，将8辆该榴弹炮交付给乌克兰，而这批呢都是根据2018年的合同为斯洛伐克陆军制造的，计划是在2022年交付斯洛伐克国防部。到了8月份，8辆中的4辆交付给乌克兰。9月，在乌军西部的射击场被发现，根据相关报道，他们之后又被运回斯洛伐克。期间呢，发现的底盘减震器缺陷进行了改进，之后呢，又再次运往了乌克兰。一旦这次16门祖扎纳2到达乌克兰，将会再次增强乌军的远程打击能力。在10月4号，通用动力陆地系统公司在美国陆军协会年度会议和贸易展发布的新闻稿中，公布了有关艾布拉姆斯 X 的更多信息。该会议将在下周在华盛顿特区开幕。此前，在6月份，该公司首先向外发布了下一代艾布拉姆斯主战坦克的概念图。在这次发布的概念图中呢，通用公司已经确认新型坦克将使用常规电力混合动力系统，其重量会更轻，车组成员更少，并且将会应用无人装备和人工智能技术。而在这次的渲染图中，从左到右依次是 TRX 破坏者无人装甲工程车、斯特瑞克 X 装甲车、艾布拉姆斯 X 主战坦克以及斯特瑞克列奥尼达斯反无人机系统。其中 TRX 破坏者是 TRX 无人车辆战斗工程型，而斯特瑞克 X 则是一款先进的技术演示车，应用了柴油电力混合动力组合其他功能，能够看作是斯特瑞克轮式装甲车系列的未来型号或者是衍生型号。至于斯特瑞克列奥尼达斯，则是斯特瑞克的衍生型，安装有大功率的微波定向能武器。从效果图中呢，我们也可以看出，艾布拉姆斯 X 的炮塔和车体与早期的 M1 坦克设计相比，外形有着明显的变化，这与减轻整体重量的努力相一致，能够提高该坦克在公路和越野方面的机动性，同时提高各种运输方式的承载能力。根据此前美国陆军的说法， M1A2 SEP V3 虽然是现役最先进的主战坦克，但是它重量却高达了 73.6 吨，比最初的 M1 重了10多吨。再加上它的外形尺寸极大地限制了飞机船舶运输该坦克的数量，一直以来呢，美国陆军都极为担心 M1 主战坦克会因为重量和外形限制其通过许多桥梁，特别是在欧洲地区。大家应该都知道，美国陆军等部门对于自家坦克和其他装甲车辆使用混电动力系统一直都很感兴趣，因为这可以缓解后勤问题，并且降低使用成本。此前的 M1 系列使用的都是燃气轮机推进系统，其耗油量大、维护量大、噪音大，甚至是由于 M1 坦克巨大的耗油量，使得这些坦克的部队不得不配置相当多的油罐车。而正如这次通用公司在新闻稿中透露的那样，混电动力系统还有着其他潜在的优势，比如可以在静止和运动状态进行操作，能够极为安静的纯电动模式进行短距离的低速行驶，以此降低被敌方发现的概率，并且取得相应的战术优势，同时也有助于节省燃料。此外，通用公司在新闻稿中还声称，随着车组人员数量的减少，人工智能的杀伤力、机动性、生存能力、自主能力、有人无人驾驶设备的提升，艾布拉姆斯 X 必定会成为战场网络中的关键节点。考虑到美国陆军和其他西方军队一样，长期以来都是坚持使用4人车组，分别为车长、炮手、装填手以及驾驶员。提到减少车组数量的说法就显得极为有趣了。虽然通用公司没有说明新坦克的车组是如何减少的，但是取消装填手那是最直接、最有效的选择，这样有益于重新调整炮塔的尺寸，以此减少坦克的整体尺寸和重量。现今大兵还不清楚车组在坦克内部的实际位置是否会发生实质性的变化。除此之外，通用公司在首次展示下一代艾布拉姆斯的概念车时，就已经能够看到安装了各种新武器和传感器，例如炮塔顶部安装了30毫米机炮的康斯伯格保护者 RS6 遥控武器站、战利品主动防御系统，以及更加先进的120毫米主炮，以及新一代红外光电车长、炮手传感器转塔等等。此外，新的渲染图还显示出了在车体周围排列的摄像头、
这些摄像头呢，应该会连接到分布式孔径系统，这也就意味着，就算车组人员坐在坦克内部，该系统也能为成员提供360度的态势感知能力。这些信息可以直接输入头盔的护目镜，类似于 DAS 在 F-35战机上的工作方式，能够让成员透过车体查看周围的情况，并且能与增强现实功能相结合。现今，美国陆军已经开始寻求在现役装甲车辆上安装类似的能力，并在步兵部队上使用类似的形式。总结来说，不论艾布拉姆斯 X 的具体功能和性能如何，截止目前为止，通用公司都将其作为一个纯粹的技术演示样车。通用公司还表示，它能够充当艾布拉姆斯 SEP-V3、SEP-V4 与未来坦克之间的桥梁。从仍在开发阶段的 SEP-V4 渲染图中可以清楚地看出，在尺寸、外形和整体设计等方面，它与 SEP-V3 是极为相似的。至于艾布拉姆斯 X 和其他先进型号的更多细节，可能会在下周的 AUSA 年会上向外发布，大兵之后也会在第一时间为大家详解。